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请韦伟才大哥跟我们谈谈，他今天的讲题是“自知之明再度出发”。伟才大哥，大家好。我想这个自知之明可以用一个比较实在的比喻来说，一个内，一个外。我回来也好几年了，因为做了一些义工，在社区里面也开了课，也做过一些活动，接触很多跟我一样同年龄的人。那我就发现，新加坡的乐龄人士其实跟别的地方的有很大的不一样。新加坡的乐龄人士，除非真的是穷到家里没饭吃，或者来这边不能没有法子来这边听这个活动的，那个不说，那个是真的很需要社会援助的。但能够来这里听讲座，也不是没饭吃的，至少可以过日子的。新加坡的乐龄是很特殊的，生活都不错，无忧的。那为什么刚才他会说五个里面有一个忧郁症，五个忧郁症里面有一个想自杀，五个想自杀的里面有28%有一个会成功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我想说的是一个里面的问题，内的问题。新加坡的乐龄都很聪明，很能理解东西，听活动听多了，听人讲道理听多了，道理他都懂，但他做不到。天天听，天天在 FB 叫人家放下，自己放不下，对吗？为了要 remind 自己，去找图片，哇，找了一些很美的、很脱俗的树的、鸟飞过的图片，沙滩退潮图片，放下，放下，大家放下。他不是叫大家，他叫自己，因为自己放不下，对吗？里面的问题，这个里面的问题，其实我看大家，我接触了一些，不管是单身的乐龄，或者有家庭的乐龄，有家庭乐龄放不下是很多原因，给自己很多 excuses。我子女放不下，我孙子我放不下，我这个家不懂以后留给谁我放不下，还有我不知道明天买什么菜我放不下，我都放不下。他有很多很多为，因为这一批乐龄在1960年代还是年轻人，但那时候我们国家正在建设的时候，他们忙着为建设家庭申请了物资啊，天天拼搏，天天为家庭为教育，到了年老时候突然发现自己真空了，他没有东西支撑，他不是没有钱，没有里面没有支撑，没有建设自己的内心，里面没有做建筑的工作 ，no construction site inside。年轻时就没有做了，老的时候他不会支撑他自己，里面的工作没做好，那么踏入老年的时候，就算天天有饭吃，就算儿子每天晚上回来，儿媳妇很孝顺，他还是觉得夜深人静时候，他总会觉得有一种忐忑不安，是吗？并不是什么，不是明天没饭吃，但他还是会忐忑不安的，这是生理上的。你步入了更年期，你会对事情，你会觉得有一种怕被遗弃，这是生理上影响心理。老人都会怕被遗弃，被家人遗弃，被社会遗弃，被整个主流遗弃，他会有点忐忑，他怕自己跟不上时代了。所以就算他很明理的，他觉得孩子不跟我说话是因为有代沟，我理解啊，孙子觉得我笨，因为有代沟，不要紧，这些他都能够接受。但他自己里面内心因为没有建设，他的自我其实是很模糊的。这个自我的模糊 ，blurred personality， 没有 identity， 就会导致他觉得心灵空虚，忧郁症。就从这边慢慢胡思乱想想来了，因为他没有内心，他的内心建设的不好，所以一个人内心没有建设好，他觉得他一听到孤单，孤我，孤就是 lonely 就是很可怕的事情，他没有想到 single 单独，
单独不凄凉啊，单独是一个 perfect round， 单独是一种完整。为什么我们到了年老没有想到完整，而想到孤单而已呢？因为平时你的想法从年轻时一直没有去增长你精神上的知识，你觉得老了，有点更年期来了，心理上有点变化了，没有答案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忐忑，你就会乱想。所以在座我看到一些已经是乐龄的朋友，你快马加鞭把这一块内心看清楚，不是放下，要拿起来，自己一个内心要拿起来，要看清楚，要建设它。知识是最好的建设。我看那些乐龄朋友啊，我回来之后他说他很快乐哦，天天打开报纸一看，哪里有活动免费的我快点去，有goodie bag我快点去，哇我很快乐哦，回到家里晚上八点十点累得要死，我很快乐哦。一走去窗口一看，我这边停车场黑黑的，没两车停在那边，接着你知道我不其实不快乐嘞，他其实不快乐的。你们想想我这句话，在座多少位天天跑活动，其实到了晚上你想，我听了很多道理但我做不到，做不到就不快乐咯，因为你没有解决问题，没有解决里面的建设和防卫的问题，对吗？要建设同时要防卫，什么东西不能影响你的？你有了年龄了，有点智慧了，一些东西不要影响我，反正我说了也不能改过来，碗都打破了我骂你干嘛呀，我对你再好一点给你内疚不是更好吗？这个办法好一点，对不对？碗都打破了，哎，没事儿，没事，有没有割伤手？哎，不要紧不要紧，他内疚死了，他以后不再打破了。有时候我们要换个角度做事情办事，好不好？那外面说真的，假如今年六十岁了，你想二十年 promise 自己再有二十年 actually very big you know， 不一定拿到八十岁的，你再回想二十年前的事情好像昨天呢，1995、1995年，哎，对我来讲有的事情好像不久而已吗？我昨晚才看到一群朋友十年没来找我了，每个都还保持原样，像他说的每个年代的老人都不一样，我还以为每个会拿董嘎来了，每个还是像青春活泼穿牛仔裤，是不是？但是心态不一样了。其实老的不是我们的外表，现在有很多 SK2 啊，有 Aurea 啦，你们也会买了，乐龄也会知道去 Garden 去买了很多东西，天天涂涂涂，是吗？你们都会保养的，但心究竟有没有解决问题？有很多人，东方人啊，尤其东方人会有一种多愁善感这个成语，尤其老的时候多愁善感很容易来的，一下就多愁善感了，只要听了一个话稍微好像跟自己不大对路的就开始怀疑了，有很多很多的那个多心病，是吗？这个疑神疑鬼你改不了，因为那是生理上一个大陆更年期你有的一个很自然的一个现象，当然只要你的生活规律好的话，这个更年期的现象应该是可以缓慢的，生活规律要好。所以你不要再老是在那边说睡不着，为什么事情睡不着，其实睡不着你吃什么喝什么都没有用，你就是要完全的放开生活，早起来你就会早睡，你不能早起你就不能早睡，就是这样子。那我建议大家，这边题外话一下，做一个午睡的习惯非常重要，尤其在12点到1点，最好是11点到1点，这个更啊，我们的三更半夜啊，这一经里面这两个小时里面你睡对心脏特别的好，能够午睡一下，因为你
你的心是从胎儿都跳到心跳到现在了，就算没 in Germany 那么好的鸡都会坏了，何况心只是一块肉，所以你要保养的，生理要保养的。啊，很多人说我不像六十四岁，快点留胡子，跟人说我有胡子的，因为我剃了胡子，人家我就嘟嘟两下，人家会看着我，都拿60岁的卡了，所以你要保养，5岁要有生活规律先来。身体精神不好，你做不到心灵建设，一定要身体好才有心理建设，而不要多愁善感。我带团去旅行，里面有一些我教过的学生，一些也是学生也是朋友的乐龄人士，他们看到了很美的瀑布啊，看到很多东西啊，都想得很美，讲得很美，但团里面也有一些一下子就很偏见的乐龄。这些乐龄我发现有个共通点，就是生命里面发生过很不愉快的事，很不愉快的，我不愿意重复，都是见棺见血的，会听吗？有棺材有血泪的。这些人为什么自己很模糊的性格的时候，他不去修复自己的性格，却把人生中impact 最大的，影响他最大的，一直记在心里，来构成他的人生，好像没有这个，他的人生就没意思了。这是最糟糕的一个心态。不要用你的悲哀来构造你的人生，也过往的快乐也不需要记得太清楚，因为我的原则是制造更大的快乐 tomorrow。 你要一直这样想啊，快乐是一个能力 ability， 你能不能快乐？他讲的对，钱不一定会快乐的，你能不能快乐？有的人心不能打开，不能快乐。但没有自我更加糟糕，没有自我的人，自己内心建设不好的人，看到一朵，看到叶子掉下来，哦，这个花死了，看到这个植物快要死了，他想的很多。人一迟到他对我不好，这个是剩下3分钟啊，他对我不好，听他一个什么的话不爽，你所讲的他多心病，这些都不行。我建议你一个很不实际的，你们不会做的哈，这个建议很不实际，但是确实最有效。你可以用别的方法，不一定要通过我说的办法。知识，你不看书的话，你看书两面不必用两面，两行就睡着的话，你看 Facebook， 你看 YouTube 好吗？啊，你看 YouTube 吧，就是你，看 YouTube， 好，看那些有建设性的节目啊，我没有说不看什么啊，看有建设性的节目，有建设性的知识，你懂得越多，你的心就会越开。越容易找到你自己，你不会再因为一朵花掉下来你就觉得哎呦天哪，我的手不好。 People have green finger I don't have, that's why if I plant a plant, a plant also die。 你不要想这样，你要往积极那边想，然后建设自己内心，让自己 strong 一点。只有当你觉得我活着，我自己的样子，我很立体，我自己怎么样的状态，我的个性很立体时候，你才想到当下 this very moment， 现在我还活着，这就是胜利了啦，这就是快乐了。 I'm still alive， 是吗？谁有话讲呢？谢谢大家。谢谢伟才大哥，让我们怎么样乐活。如何的放下，重新出发。所以大家各位叔叔阿姨回去的时候，如果你们有 Facebook 或者没有的话呢，去可以去申请一下。然后我本身也是从 Facebook， 因为 Facebook 有很多新闻嘛，你要是 like 什么电台什么报章，你就会知道当天发生的新闻。或者你看看朋友吃什么，去了哪里玩，这个也是知识，提醒我们假期要怎么去度过，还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可以去，有什么讲座我们可以出席。